气就按这个下面的小顶针。排气前呢，我们先将电源线接好。大家看，正常空调线上都有编号，1234对应的接上去就可以了。或者呢，在拆空调的时候配上一张接线照片也可以。线接好后，我们将盖板装上，下面开始放气排空。大家看，我们先将吸管阀门打开，然后顶住下面排气阀5秒钟。好，最后将2个阀门全部打开，这样空调的放空排气动作就完成啦。最后呢，将螺丝帽全部拧紧，下面就可以插上电源，打开空调啦。还有最后一步非常的重要，我们一定要用洗涤精水来测试一下空调的接口有没有漏气。如果没有发现漏气就 OK 啦。好，如何自己安装空调，你学会了吗？有问题请关注我，在评论区留言。要想空调效果好，冬天使用空调前一定要先清洗一下空调的过滤网。下面来教大家如何自己清洗空调的过滤网。大家看，我们首先要拔掉空调的插头，然后打开空调的前盖。大家看，正常空调只要在这个盖子两边一抠，就可以把大盖打开了。打开前面盖子后，我们就能够清楚的看到里面有2片过滤网了。大家请仔细看，过滤网下面有2个小耳朵，我们只要将这2个小耳朵往上面一推，然后就可以将过滤网拉出来了。大家看，这是我们的样品机，所以不太脏。如果你家的过滤网像这样的干净，也可以不用洗。好，同样的动作，我们再将第2个过滤网取下来。过滤网取下来后，下面教大家如何清洗。清洗过滤网其实非常的简单，没必要去买什么清洗剂，只要用清水冲一冲，太脏的用软毛刷子刷一刷就可以了。清洗干净后，只要用手用力的甩一甩就可以了，没必要等它完全干透。好，最后怎么拆的再怎么装上去。空调滤网清洗就这么简单，你学会了吗？喜欢赶紧点个赞，收藏起来吧。我们在顶上开孔，最怕打到里面的龙骨；我们在墙上开孔，最怕打到墙里面的钢筋管线。那我们平时干活到底应该如何来避开墙里面的钢筋管线呢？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好东西，就是它德力西多功能透视仪。大家看，它不仅能够探测到吊顶内部的木龙骨，它还能够探测到吊顶里面的轻钢龙骨。在表面来回的晃动，就能够判断出轻钢龙骨的走向。它还能够定位到墙体内部的钢筋电线。大家看，屏幕显示钢筋3、2、1，好，红箭头出现，这就说明已经锁定到墙体内部的钢筋了。钢筋的深度为1厘米，在墙体表面来回的晃动，可以准确地判断出钢筋的走向。它还能够定位到墙体里面的电线。它不仅是一部墙体透视仪，只要掉个头，它就是一把测距仪，最大距离可测量40米。它还具有激光水平线的功能。平时干活打个水平线真是太方便了。这款多功能测量仪现在很多师傅都在用了，喜欢就赶紧拍一个回去吧。我们在顶上开孔，最怕打到里面的龙骨；我们在墙上打眼，最怕打到里面的钢筋管线。万一中奖，今天可能就要白干了。那我们平时干活到底应该如何来避开墙体里面的钢筋管线呢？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好东西，就是它德力西墙体透视仪。我们只要将它在吊顶隔墙的表面轻轻移动，轻钢龙骨，它就能够轻松地锁定到吊顶里面的轻钢龙骨。只要在表面来回的晃动，就能够锁定龙骨的走向。它不仅能够锁定到轻钢龙骨，木龙骨也能够被轻松地锁定。它还能够探测到墙体内部的钢筋。大家看，只要在表面来回的晃一下，红箭头出现，就说明已经锁定到墙体里面的钢筋了。在表面来回的移动，就能够判断出钢筋的走向。它不仅能够锁定墙体里面的钢筋，还能够锁定到墙体里面的电线。同样在表面来回的移动，就能够判断出电线的走向。它不仅是一把透视仪，只要掉一个头就是一把测距仪，最远距离可测量40米。其他还具备十字水平线的功能，干活时打个水平线真是太方便了。这款多功能测量仪现在很多设计师和装修师傅都在用，喜欢就赶紧拍一个回去吧。完了，打到电线了，真是怕什么来什么呀！我们平时干活打孔，最怕打到墙里面的电线、水管什么的了。一旦中奖，今天可能就白干了。那我们平时干活到底应该如何来避开墙里面的电线、水管什么的呢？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好东西，就是它德力西多功能测量仪。我们只要把它放在墙面上，它就能够准确的定位到墙体里面的钢筋电线什么的了。下面带大家看一下实测效果。大家看，3、2、1，好，红箭头出现。
这就说明已经锁定到墙体里面的钢筋了。它不仅能够检测到墙体里面的钢筋，它还能够检测到墙体里面的电线。下面我们来看一下检测电线的效果。我们只要在墙面来回的晃一下，等红箭头出现，这就说明已经锁定到墙体里面的电线了。它不仅能够锁定墙体内部的钢筋电线，它还能够锁定吊顶里面的龙骨。轻钢龙骨。它不仅能够锁定到轻钢龙骨，还能够锁定到石膏板背面的木龙骨。木档。它不仅是一把检测仪，只要掉个头，它就是一把测距仪。距离测量。最远距离可测量40米。648。其他还有激光水平线功能。激光线。平时干活打个水平真是太方便了。这款多功能测量仪现在很多师傅都在用了，喜欢就赶紧带一个回去吧。我们在顶上开孔，最怕打到里面的龙骨；我们在墙上开孔，最怕打到里面的钢筋管线。那我们干活的时候，到底应该如何来避开墙里面的龙骨电线呢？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好东西，就是它。德力西多功能测量仪，它不仅能够定位到石膏板背面的轻钢龙骨。大家看，屏幕显示中心箭头，这就说明已经锁定了轻钢龙骨。它还能够定位到石膏板背面的木龙骨。大家看，中心箭头出现，已经成功锁定了木龙骨。我们再来看一下检测墙体内部电线钢筋的效果。大家看，只要在表面来回的晃一下，就能够锁定墙体里面的电线。我们再来看一下检测钢筋的效果。3、2、1，红箭头出现，回一点，好，成功锁定钢筋。显示1厘米，这就说明钢筋在墙体下面1厘米的位置。它不仅是一个墙体透视仪，只要掉个头，它就是一把测距仪。最远距离可测量40米，还有测量各种面积体积的功能，还有激光水平线的功能。干活打个水平线真是太方便了。这款多功能测量仪现在很多人都在用，喜欢就赶紧带一个回去吧。安装打孔时不小心打爆了水管怎么办呢？碰到这种情况的朋友请不用担心，今天我来教你一招微创修复法。大家看，这是刚接到的一个报修，一个安装工装镜子时不小心2个眼都打到了水管。下面我来教你如何微创修复。首先我们用开孔器开一个5厘米的孔，然后把瓷砖取下来，把里面的水泥清理掉。大家看，水管已经被打穿，里面有点脏，我们开一下水把脏东西冲出来，然后装上专用磨头，插上热容器，还有准备一根 PPR 专用补漏棒。等热容器加热后，我们开始焊接堵洞。大家仔细看，热容等待5秒钟就可以焊接了。大家看，焊接好后，热容棒高出墙面部分，可以剪掉或者用热容器将它融化。好，我们再来看一下下面这个洞也打到了管子。经过微创检查后，发现管子没有被打通，因为打压测试没有问题，所以业主决定下面这个洞就暂时不修复了。因为2个微创孔很小，完全可以被镜子盖住，所以就不需要做瓷砖修复啦。好，微创修复法你学会了吗？喜欢的师傅就赶紧拍一套回家备用吧。换季开空调，我们一定要先清洗一下空调。今天我来教大家如何自己洗空调。大家看，这是沉睡了半年的空调，表面都是灰尘，里面呢也很脏。如果不清洗直接使用，很可能会对家人的呼吸道有影响，特别是小朋友。清洗前呢，我们首先要拔掉空调的插头。首先呢，我们先找一条湿毛巾，用手拧干，不要滴水就可以了。然后先用湿毛巾擦去空调表面的浮灰。空调表面的灰尘擦完后，我们下一步先打开空调的前盖。大家看，就是这个位置，两边只要轻轻的一抠，空调的前盖就可以打开了。盖子打开后，下一步我们来拆空调的过滤网。大家看，空调过滤网，我们只要把这2个小耳朵往上一抬就可以拿下来了。第2个滤网，同样的方法，2个小耳朵往上一推，轻松的取出。大家看，滤网上面都是浮灰。下面我们来看一下空调出风口。大家看，出风口里面很脏，必须要拆下来才好清洗。出风口的中央有一个小插销，大家看，就是这个。我们只要用手把它往边上一拉，然后将叶片一弯就可以取下来了。然后里面还有这个百风叶片，大家看也很好拆哦。大家看，只要用手一拔就可以拆下来了。同样的方法再将其他的2个叶片拆下来。好，大家看，这下就可以清洗了。这边用湿毛巾直接擦干净就可以了。有条件的朋友也可以买一瓶空调清洗剂，配合清洗效果更佳。好，下面我们来清洗刚拆下来的空调叶片。这些叶片直接用水洗就可以了。洗完之后呢，擦干就可以了。空调滤网同样用水洗就可以了。洗完之后呢，只要甩甩干，不滴水就可以了。洗完之后呢，我们按照顺序怎么拆的再怎么装回去。这边需要调整好摆风的位置。好，小风片装好后，我们再来装大风板。大家看，怎么拆怎么装，只要一弯就可以安上去了。下面我们再将中央这个小插销插进去就可以了。好，下面我们来装过滤网。
大家看怎么拆怎么装，小耳朵一抬就可以了。好，空调滤网安装好后，就可以盖上前盖，插上插头，这样空调就清洗完啦。这样就可以放心的使用空调了。好，正常。如何自己清洗空调，你学会了吗？因为施工的失误，这个插头拿不下来了，怎么办呢？有的人因为着急会用剪刀直接将它剪断，其实呀根本不需要剪断，教你一个小妙招，可以轻松的取出来。大家请仔细看，我们只要将电线打一个反扣，从杆子下面塞过去，然后将插头从下面穿上来，就可以轻松的拉出来啦。